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傻皮，今天带大家速看一下旅途70集的内容。本集是难得的火箭队转回，喜欢火箭队的朋友一定不要错过哦。火箭队三人组自从收养了莫鲁贝克后，日子过是一天不如一天，于是三人组决定弃养莫鲁贝克。他本来就是个野生的宝梦，做到这一步已经是仁至义尽了。武藏让小四郎去丢掉莫鲁贝克，自己去超市买点好吃的，准备等小四郎回来开 party。但小四郎心地善良，和莫鲁贝克分别还是有点不舍的。何况饱腹状态下莫鲁贝克看上去还挺可爱的，还懂得将蔬果分享给小次郎。但是小次郎还是在一个岔路边将莫鲁贝克甩掉，正当他松一口气的时候，莫鲁贝克却跑了回来。小次郎只得换个办法丢掉他。新的办法还没想出来，莫鲁贝克就又饿了。小次郎心一软，就跑去给莫鲁贝克买了一堆泡芙。在莫鲁贝克疯狂进食的时候，小次郎趁机离开了。等莫鲁贝克吃完东西，才注意到小次郎不见了。此时已经黄昏。不过他才没有那么傻，沿着之前掉落的树果一路吃着，比火箭队更早回到了火箭队基地。回到基地，火箭队不出意外的又被饥饿莫鲁贝克一顿搜刮，吃都没了，人也被打飞了。第二天，火箭队在街上想着如何将莫鲁贝克丢掉，突然他们看见小豪，于是计上心来，让小豪一球抓了莫鲁贝克不就好了。但是似乎莫鲁贝克和小豪没有缘分，不管火箭队怎么引导，小豪都完美的错过了莫鲁贝克，压根没有注意到他。就在三人组精疲力尽的时候，莫鲁贝克却擅自跑到一辆装满保姆食物的货车上，从根本解决火箭队的烦恼。除了小次郎，其他人都觉得这个结局是再好不过的了。巧的是，这些保姆食物正是要送给阴影博士研究所后院的。小智和小豪推着装有莫鲁贝克的箱子去给保姆投食，拆了箱子才发现里面有一只莫鲁贝克。莫鲁贝克也不客气，当着众人的面开始吃本该是其他保姆的食物，这把大家给搞懵了。只有藏毛栗鼠反应快，上来和莫鲁贝克抢食，要不然今天都没得吃的了。小的雷丘赶紧上来劝架，送来一堆食物。小豪看准莫鲁贝克吃饭的功夫，一球砸过去，可是竟然收服失败了。这莫鲁贝克相当贪婪，自己吃了很多东西，还要跑去抢抑郁症患者变色蜥的食物，变色蜥也一脸的无所谓。另一边，没了莫鲁贝克的打扰，吃饱后做火箭队终于有力气做坏事了。他们跑去精灵中心抓保尔梦，小智和小豪赶紧过去阻止。不明真相莫鲁贝克也跟了过去。这回火箭队运气不好，榴弹机出现天安鸟和石文熊都没啥战斗力，被轻松秒杀。但在混战中，莫鲁贝克也被波及受伤，他开始发狂的将小智、小豪包括火箭队全部打倒。火箭队比较倒霉，被打飞了。而小智和小豪在原地救出了其他保姆后，看莫鲁贝克这副样子，也不是很想收服他，就任由他离开了。倒霉催火箭队被打飞后落在一棵树上，正他们抱怨的时候，看见正在寻找火箭队的莫鲁贝克。小次郎不顾武藏和喵乐反对，还是跑下去和莫鲁贝克相认，并且一球收服了他。小次郎真是太善良了。不过下一秒，小次郎就因为自己的善良付出了代价。肚子又饿了的莫鲁贝克一发气场轮再次打飞了火箭队。这个收服显得没有什么意义，莫鲁贝克还是不听话。我觉得如果没有从根本上解决莫鲁贝克肚子饿的问题，比如使用能量方块强行让莫鲁贝克产生饱腹感，再怎么收服也没有用啊！我是卡皮，咱们下期见。